上升状态。那请问怎么样去上升而不是在原地打转呢？就是在这个检视的部分，每天比过去好一点点啦，怎么样做到？我觉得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回顾。好，所以呢，接下来我会跟大家分享我做每天回顾和每周回顾的方法。每天回顾是这样的，四个问题问到自己。第一，我今天都做了什么？下班之前想一下我今天都做了啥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我对今天做的事情哪些是满意的，哪些不太满意。第三个就是我今天推进了哪些重要的事。所以你会发现和前面的都是有关联的，否则的话你这个时候不知道哪些事情是重要的。第四，我明天的规划是什么？我今天没有做完的事情我要放到明天。每一周的礼拜六的早晨我会做一个周回顾。周回顾呢，我现在大致有四个步骤。第一，清空收集栏，我把收集栏里面的东西全部清空，全部都明确它的下一步行动。啊，是任务就分解，是项目就做规划，是行动我就确定是什么事物做，规划到下一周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检视这些项目啊、月历啊、日历。第三个呢，就检视 Evernote 里面的内容。第四个就是年度目标或者计划，我可以给大家演示一下。对，这个是我的 Evernote。然后我在回顾的时候呢，我就会点搜索，然后添加搜索选项，创建时间，它就会把上周到今天所有我添加在 Evernote 里面的内容全部都列出来，然后我就会去挨个看一遍。那我去回顾我的计划和梦想呢，做项目管理的人大家可能都比较熟悉啊，甘特图。然后呢，我会用这个甘特图简单的去做。好，我会今年的项目，我的小强政治记的修订版，我要做一个笔记本，我要做4次的研习会，我要到大草原旅游，我要到台湾旅游。好，然后我就会规划一个大概的时间，然后呢为此准备的分解出来里程碑，然后每个里程碑呢大概是什么时间，用多长时间，然后就会有这样一个直端的规划。看这根红线呢，就是现在的日期，我就会看到我的项目是赶在项目之前了还是之后了。我每周的时候都会回顾一下，如果落后了我就要追赶，如果之前了我就可以考虑把它放一放。